处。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所以基本上我们就会做一个定义啊。好，那我们这一次这个定义呢，在这一次考试里面，其实它定义的话，只是讲给你听，看一下而已。好啊，它的目的其实很简单，就是为了下一个章节我们下一章要教空间中的东西，空间中的东西真的很复杂，所以我们要先在比较简单的一个环境里面哦，先把所有的东西都设定好。比较简单的环境就是平面上，平面比较简单嘛，所以我在平面上先把一些要求都讲好，我们到空间的时候就比较使用。所以我们现在看一下，所以我们在定义一条直线的时候，我们在一个平面上，同一直线相依两个点的向量一定是平行。这个在我们的思维上面就出现了，随便两个点所形成的向量跟随便这两个点所形成的向量，这两点所成的向量跟这两点所成的向量基本上方向不一样，但是还是算平行向量，可以吗？所以我们在这种想法里面，我们就说确定直线上一个非零的向量 v， 我们如果确定好，所以也就是题目会给我一个非零的向量 v， 那方向量好，那这个题目忘记写上去，所以帮我写上去 a b， 它代表方向量。那第二个，它再给你直线上一个点 S 0 Y 0，好，这两个东西都是直线上参数是要你写出来的时候，它必备的两个要件。这两个要件是不是刚好符合我们从以前到现在在讲直线的决定要件？一点一方向，方向以前用斜率给，现在我改成用什么方向量给。好，那这个时候你线上的点 S Y 就会产生某种关系。好，第一种关系什么关系？就是这个点一定要跟线上这个点所形成的向量好，这个点和线上这个点所形成的向量，一定会跟你这条直线的方向量怎样平行。好，可是写平行的话，基本上我们会写这样，可是写这样太 low 了，为什么？你写这样的时候，我们看不到等式，对不对？对啊，我们在写数学的式子的时候，是希望看到方程式，对不对？所以你这样去形容一条直线，我们说这太瞎了，不会写成一个方程式的样貌给我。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会把这个观念呢，不要写在这里。我把这个写在旁边，把这个位置放在这里。所以它会有这种现象，对，没错。但是我们觉得这种现象这样写不好，所以我们把它改写的第一个方法就是，平行的话就会成比例。我们前面是有训练过平行的话就会成比例。好，但是我们那个时候说写成比例，其实有时候有瑕疵，对不对？好，告诉我瑕疵是什么？有一个分量为零，那就挂了，对不对？比如说你的方向量叫做3逗点，你这里写3，这里写0，那中间是不是挂0？所以这个式子只是一个给你看到样貌，它有瑕疵，所以我们会修正它。就像我们一开始在解直线的方程式的时候，我们说两个相除都是斜率，所以它有没有瑕疵？有，所以我们再修正一下就好。所以这是前身，可是前身我们还是要学一下。好，这种东西有没有呈现出一条直线？有，虽然有瑕疵，但是大多数的直线都能呈现。好，那这一种原始样貌的这种直线呢，我们给它一个名称，叫做写出来的感觉像比例嘛，所以我们就给它一个名称叫比例式。好但是呢，他又觉得说这种东西好像上下这样子有对称的很好，所以他就给它一个更好的名字，叫做对称比例式。所以我现在在讲的叫做专有名词哦，不是我秘密哦。他讲的对称比例式，所以也就是说，今天考试的时候，如果题目他说，请你用点和方向量写出这条直线的参数式，你要会写；写出对称比例式，你要会写。这就是对称比例式。好，那我等一下会讲啊，对称比例式是阳春版的，所以它有一些东西写不出来。我刚才已经知道是什么东西写不出来，所以那个时候我说平行的时候最好不要用写成比例，所以平行的时候我们最喜欢写的是这些。平行喜欢写的是T 倍的 AB 向量。我们真正讲平行的最好的方法就是我的向量是你向量的几倍 ，T 倍就好。那 T 是什么？随便的实数倍数就好，1倍、2倍、3倍、1.5倍、跟到2倍、派倍、负100倍都可以。只要这样子，我们就是平行向量，这样可以吗？所以既然是这样子的时候，那我们就可以透过它写出我们要的东西。而这种感觉其实，我们等一下我先把它写出来，就好像 S 减 S 0会等于 AT，Y 减 Y 0会等于 DT。这个时候你会告诉人家说，你的 S 就是什么？把减 S 0移过去就是 S 0。
加 AD。那 y 呢 ？y 减 y 0就会等于 BD， 所以 y 就会等于 y 0移过去就加 y 0，再加 BD。那最后 B 要怎么样？那这个就是我们在讲的参数式。OK， 这样可以吗？所以我们平常在讲的参数式就在讲这个。好，那所以它其实它的感觉，其实老师也蛮有图像的感觉啊。我们也不是真的就是瞎子摸象，我随便做啊，随便去观察，观察到的，其实它有根据的，对不对？所以有根据的话就是这样子。好，那我今天在教参数式，为什么我先绕到随便写就可以看到参数式？是要告诉你一件事情，就是如果你今天真的忘记参数式怎么写，那你就随便写写看，其实你会懵懂。所以上面这个表格就在讲这个，对不对？只是你要懂得去解释。好，也顺便告诉你说，我们这是现成的参数式给你看。可是未来，即使我跟你讲，你要很多东西都要写参数，比如说圆也要写参数，椭圆也可以写参数，甚至你今天有一个不知名的形状，但是它有特殊的特性，那你也可以用这个特性去写参数。吓死我，有没有去抓？就它只是一堆毛。其实我不怕，很讨厌而已。只是当然在我就会想要离开而已。一山不容二虎嘛。结果我会去叫别人来打。叫我老婆是吧？不然老婆是来干嘛的？不是叫出来打蟑螂的吗？我跟你讲我讲过吗？有一次那个台风台风它那个什么，那个时候不是会有很多台风或者是下大雨之前，不是会有很多很奇怪的昆虫突然飞嘛，蚂蚁也对。那一天我们家就是很奇怪，就是那个台风天，那是台风是什么？就是放假的那种，就是那个连假后来又放假的那个。上一个吗？对，上一个就是本来连假嘛，后来要上课的时候又来一个台风假，结果那个台风假什么都没有，就是大家又赚到一个台风假。那一天就是晚上的时候，下午的时候，我们家那个窗户那边就有一只蜻蜓在那边飞。蜻蜓，它就要避雨啊，因为外面风雨太大，所以想要避雨。这个时候我爸就打开窗户就把它抓进来。抓进来后来，我们家小朋友就在尖叫，那我就听到我爸抓进来，我就到书房里面就把门锁起来，所以我就跟他假装在念书。后来我老婆就说这有什么好怕的？后来他就跟教小孩子说，你看这是蜻蜓的什么什么。后来他妈妈就说：“等一下我要去买东西，叫爸爸来教你们啊。”就教我们书房。你出来教他们来蜻蜓给你。我说不要，我现在忙，我在忙。后来他就说：“真的啦，快点进来了，快要飞走了。”后来我就打开门说：“我就开一个缝，不要残害小生命，好不好？去帮。”后来他就用一个塑料袋先把它养起来。晚上的时候他就说：“你是不是怕蜻蜓？”我哪有怕蜻蜓？那你要不要走走看？我看知道，知道，我就把他拿出来吓死我。老师的老婆是老师吗？那也是老师。生物老师吗？他是数学老师，他只是比较乡下型而已，所以他什么都不怕，他只怕一种生物。怕冰箱，他不怕蚯蚓啊，他什么都不怕，就不怕蚯蚓。老师，那你不怕？其实我不怕蚯蚓，有人会怕蚯蚓吗？有人不怕蚯蚓吗？蚯蚓有一种很好玩的感觉，其实蚯蚓很长，对不对？你可以把蚯蚓抓着一边尾巴，后来开始甩，甩到一半之后，手指头伸上去，往前伸，后来就会卷在你手上。后来不能转太大力，因为真的会不小心。后来这放在你手上，那脚又。蚯蚓比较不会。我讨厌所有的虫，大家都讨厌。跟数学比起来，我比较讨厌虫。好，所以参数是这样写完了。我忘记了。OK， 好，那我要讲一下对称比例是这个在这个时候，在这个时间点，它真的不是很好用。可是到了空间，它很重要。它是一个在空间中叙述一条直线，进可攻退可守的一个环线。对，因为到空间中的直线的时候，基本上它越来越难形容。
为什么它越来越难形容？它除了告诉人家一个点和一个方向之外，其实你可以去想象一下，在平面上你只要画一条线，只要跟它不平行，都可以摸到它的人。所以在空间中你要不平行，你跟它不平行的线，请问一下，在空间中想要摸到它，不平行可以吗？不平行，我跟它不平行，可是我摸不到它。所以在空间中有一种情况会发生，叫做 Y 型，所以这很麻烦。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对线的描述，就会希望有多一点观察的空间。所以这个时候它就有机会让我们去观察，跟其他的方向这个我们到时候到下一册第4册的时候，我们在教的时候就会提醒，因为那个时候我只要在后面再多加一个东西，它就会变成空间中的直线。我在参数式的下方再加一个东西，它就叫做空间中的直线参数式，就这样而已。因为空间中会多一个力坐标。好，那我顺便讲一下它在空间可以发展成直线方程式对称比例式。好，那其实在平面上它的功能跟它好像有瑕疵，但是它其实这个瑕疵也还好。所以请问一下，它从上面要怎么写成下面？其实很简单，一个动作，后面写一个假设等于 t 就好。你把对称比例式后面写一个等于 t， 对不对？把这里遮起来，有没有看到一个等于 t 等于 t？ 所以就会得到 s 减 s 0等于 at， 所以 s 等于 x 0加 a， 也对嘛，对不对？所以它是可以推到它的。OK， 好，这个就是一下而已。好，那我现在讲一下对称比例式的陷阱这是一个很无聊的陷阱，就是如果有人这样子随便写题目，有一下，这在空间中是一条，这在平面上是一条直线方程式，对不对？这一个直线的对称比例式。好，请问一下，这条直线会通过什么点？减7，那就是通过7。2减 y， 那就是 y 减2的感觉嘛，所以就是通过2，所以它会通过7逗点2。那方向会是谁？我们通常下面就是写方向量，对不对？所以这里写3负3，所以我们方向量是不是3负3？注意一下，这个是多选题很耐搞的，这是方向量，不是哦。为什么？因为你上面写错了，上面应该正确来讲应该要写 y 减什么，对不对？你现在写2减 y， 请问一下，如果要把它改回来正确的写法，上下都要同成一个什么号？负号，所以下面那个负3就会变成3，所以方向量不是3负3，而是什么？33，对，33来自，这样懂吗？所以这是它的小陷阱。好，这边讲完了，所以我们来看范例3吧。好，范例3就是要告诉你说，我为什么要学直线参计式？因为我们的最大值、最小值的发展里面呢，参数式它不是最大值的。参数式它可以让你轻松的去呈现某一个点、某一个线上的点或某一个线段上的点。所以今天他说 AB 是2个点，而 P 是在这个2个点所形成的线段之间，这里有讲。那请问一下，那这样一个点，它在这个东西里面找最大值、最小值该怎么找？好，所以大家可以试。
式啊，你来看一下我这个算式哦，因为我们现在学的不等式啊，所以我们要求最大值、最小值，其实我们现在一开始都会有比赛，尤其我最近会讲一句话，我不要让你们觉得所有的东西都要科系，可是也不代表所有的东西都会避开科系，所以有时候你还是会不由自主的会往科系去想，这是正确的。所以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虽然我们已经到3、2至3，3至3，但3至2讲的科系我还是可以看一下，我们来看一下。他说这个 P 点会在 AB 身上，所以它就在 AB 直线上，所以我就先去把 AB 的直线方式先把它找出来。好，我现在帮你找，3减4y等于负7，这个直线。啊，因为你在它身上，所以你今天带进去会不会满足它等于负7？会嘛？因为你在这条线上，所以你带进去一定会等于负7。OK， 好，你说老师，可是它在线段上，现在线段上的点就在直线上，对不对？直线上的点都会满足这个条件，所以线段上的点也会满足这个方式。OK， 可以发生，对不对？所以现在他说的这个点一定可以让这个等号发生。但是你现在希望这个点去执行这个动作，对不对？这请看哦，你是不是希望这个点去执行这个动作？好，那我就开始执行这个动作。可是因为我想要写科系，那你就会开始想科系它要长怎样？平方加平方，对不对？老师有平方加平方，可是有一个一次方怎么办？所以他就开始做一个什么包裹型的配方。他把所有未知数都包到平方里面去就好。所以你看哦，他把 s 平加 3x 就写成 a 加5之3。他把 y 平减 8y 就写成 y 减4平，这写得很好。但是会有一些缺，请你把它写出来。所以你要找这个最大值或最小值，其实就是找来设这个东西的最大值、最小值。而这个东西里面唯一不知道的变数就在红色这个区块。所以我现在是努力的把红色的最大值找出来，减掉73%就是题目的最大值。对，我只要找红色的就好，你不要带着这个已经知道的答案在那边去算，不用，我只要带着这个地方去算。所以我就开始找这个机制就好。所以这个时候想科系应该是这个最好的时机。所以这个时候想科系，那就写下来了，我已经写好科系了。它就是平加平，看一下。老师，它中间呢这里会有括号，后面会有东西。老师你怎么写出来？因为我现在有一个线索叫做你的 sy 会满足这个等式，对不对？所以这是线索，所以你会把 3s 加负4y 放在后面，这个会先写。所以这个时候我们的科系的流程，我是写好红色的部分之后开始去写框框，所以绿色先当做没看到。那因为你想要再把一个线索丢进去，所以你想到有这个线索，所以你就要把它放在科系的右边，你就放进去了。放好之后，你会想为什么会有3跟负4，所以才会想到这个绿色，因为要有3x 负4乘 y 才有3减4y。可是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在乘的过程中会多出一些什么数字，9/2，3乘以3/2，9，负4乘以负4加16，所以我就把它写出来。那有人说老师，这个怎么办？会死吗？不会啊，就是数字。你为什么要画数字？老师，这个怎么办？这个没怎么办，因为你知道它是负7啊。所以这整坨东西就变成了一个东西，负7加，这个已经整理好了，41/41，括号平方。所以我们整个式子就写好了。所以请问一下，我现在红色这一条科系有没有错？这一条课没有错，写好了。好，所以我再往下再写一步哦。我现在写一步的时候，就只是把它整理好，数字写出来，数字写好。接下来把25怎么样除过去？好，所以我这个算式没有写错。这个2/25的平方就是它，有没有错？我是不是写错？这是27是不是？这没有算错。2/14嘛，所以它是2/27。把它算出来不好看，好，就放这就好。好，就写这样。所以这个东西就留着25就留着好，请问一下，这不就是你要的这个问题吗？现在只差再减掉这个东西就好，对不对？所以我们今天得到这个东西大于等于它，大于等于它代表最小值就是它，对不对？有没有错？我再讲一遍哦，带着大家走到这里。你要问我上面这个东西的最大值或最小值，我们可以去找红色的最大值或最小值，再去减掉73%就好。而我们现在的科系让我们找到这一个最后的段落，它找到的是它大于等于一个数字，所以它找到最大值还是找到最小值？找到最大值还是最小值？找到最小值。那我上面的最小值是不是只要把下面的最小值100分之27平方
再去减掉这个73%，它就对了。OK， 到这边为止。这个我找到最小值了。好，到这边可以吗？好可是老师题目还有问我最大值，那怎么办？再第二个，老师我的最小值找这样子找真的对吗？所以我现在给大家看的是一个流程，就是说，因为我们有教科系，所以你用科系想到这边是不为过的。好可是你想到这边，那你就要回过来想，为什么今天我这样子写，只能算出最小值，我找不出最大值？再第二个，现在老师又告诉我说这个最小值对不对？那表示老师这样讲，就是这个最小值又错了。你去翻后面答案，老师，我的后面最小值为什么比这个还大？你可以去找后面的最小值，后面的最小值比这个还大一点。这个问题就出在哪里？线段 AB， 可是那个线段 AB 有当这个科系不等式不对嘛？所以我现在想的是这个问题。我现在用橘色。你说你是线段 AB 上的点，那你有让这个科系不等式错吗？就有先问这个星星这一行字有没有错？不知道有没有错好？那请问一下，他如果没有错，那下一行也没有错为什么？因为下一行只是把它上面那一行照本宣科写下来，对不对？好，再来第二个，你线上的点本来就会满足这个式就算你是线段上的点，也会满足它，对不对？所以满足它，所以我今天把它改成负7是没有错的。我这边是自己抽出来，数字当然不会错，所以这一个对，那这个就对。那如果这个对，下面这个就对，为什么？因为你只不过执行运算而已。好，那请问一下错的位置在哪里？错的位置在哪里？这是一个关键，你要先了解这个关键。错的位置在这里，因为这里我写了一个符号叫做等号，也就是说，我觉得这里要相等，因为你要找最小值，是不是要让等号发生？所以今天要求它的最小值发生，就是这个等号要发生，全部都没错，但是你说等号要发生就错了，为什么？因为等号发生要在什么情况之下？往上走到科系，这个比这个要等于什么？这个比这个对不对？好，这个比这个等于这个比这个的时候，就会产生一个关系式，而那个关系式有没有在这个线段上，就是问题。满足你的关系式有没有在线段 AB 上，就是个问题。好，这个是你可以去想看看，因为答案是不在它线上。满足这个比3等于这个比负4的时候，它会形成一个新的直线方程式。你自己想这不就是很像？它比上3，我写出来了。你为了让这个等号发生，你要做出来的关系就是你要让这件事情跑出来。你要让这件事情跑出来，好。那这件事情跑出来，请问一下那个时候的 SY 是不是满足某一条直线？好，你说老师这条直线该不会就是它？我放心了，不会是它。我说老师，你怎么保证？因为这条直线的方向量是多少？3负4，对不对？请问一下，3负4是它的方向量吗？不是啊，是它的什么？法向量你懂意思吗？你的方向量是它的法向量，所以你们两条是什么线？垂直线，所以你们会有一个交点。而我告诉你那个交点，你可以找出来。你找出来之后，看看会不会在 AB 之间，可以找看看。找出来之后，发现它不在 AB 之间，所以今天这个等号是不会发生。因为你要的点并不在 AB 之间，你今天要让这个等号发生的时候，你并不会在 AB 之间发生，所以你要退而求其次，找一个在线段 AB 才会发生的事情。OK 好，所以这一个地方我要告诉你是，你在解一个题目的时候，你可能会遇到一个盲点，那个盲点就是在解科系。你解科系的时候，你都很着重说科系就一定可以让等号成立好，等号成立对可以啊。等号成立就是最小值的发生，最小值的发生要不要付出一点代价？要，那个代价就是前面这里要产生什么比例？你那个比例出来的结果会不会吻合到你题目的要求？在这里，如果没有吻合，那你就要删掉它，因为这个科系不等式没错，错的地方是等号不会报。OK 好，但是我们后来我下课之后我再去求证它，我们再把刚才流程走一遍，就是我们用科系走到最后，我们找到科系要发生最小值。可以啊，可以啊，但是等它发生要付出代价，代价在这里，我去写了这个代价，但是这个代价发生的时候就要满足你本来线段 AB 上的点就会满足这个，
OK， 所以满足这个，那我就开始找付出的代价落在这个线段上，所以这相当于2条直线找焦点。那我就刚才下课默默的把焦点找了一下，那我用的是参数式，我把它写成参数式，带到下面方程式去写，解完之后 t 等于50%/27带进去，得到你的焦点坐标就是25/3逗点25/46。我把它放大给大家看，这是焦点，这样模拟。好，我看到焦点坐标了。那它有没有在这个线段时中间呢？我们从 x 坐标去检查就好。你的 x 坐标25/3有没有夹在负1到3之间？有，好，不信它真的发生了。OK， 存在。好，因为我们刚才说，老师你找到的那个焦点不一定在线段的 AB 上，所以那个你所谓的最小值是不一定会发生。但是我现在让等号发生的时候的条件满足我要求的线段 AB， 所以答案存在。性质存在，所以最小值要不要存在？要，所以我们就去写了一下，刚才写到最后面这一个地方，我们刚才认定这个等号，我们刚才认定错误，因为我就是直觉性的，因为我是随便写的，我有能打那么巧，真的是太巧了，对，就真的打到那个线段上，所以也就是这个最小值是可以被这个红色的部位当成最小值来用。所以这个红色部位最小值再去减掉73/73，有没有得到整体的最小值？有，好，所以我就开始算了，所以我把下面的100/27平方去减掉它，最后算出来20/-274，跟后面的答案一模一样，最小值的部分是一模一样。好，这样有没有写出来？这样可以接受吗？好，可是我现在走这一条路啊，给你看而已。哦，给你看，啊，不是说你今天要解这一题。就要用这个方法，因为解这一题用这个方法应该是有点难的啦。为什么？因为我一开始都觉得说我走这个应该会遇到不对的方向，因为你找出来的答案没有办法满足它，结果要满足它是凑巧。啊，就算满足了哈，那我还是有个瑕疵啊，那个瑕疵就是你找到最小值，人家还问你最大值啊，你又没告诉我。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有一个想法，是所以这个题目有别的解法，对不对？因为我这个解法卡住了，卡在最小值找不到最大值，对不对？好，因为剖析不等式在写的时候有没有去限制过你只能在哪里？没有，他只会告诉你说你满足什么事情，那我就全部都要满足这件事情的全部的东西我都包住，包住之后进来讨论。所以在这里面可以找到所谓的最小值。可是现在如果你有限制范围的话，这个时候就可以因为有一个范围，所以就会找出一种我们本来找不到的东西，那个东西叫做相对极值。相对极值，什么叫做相对极值？什么叫做绝对极值？这应该在国中最后面有没有讲过？如果我假设全部的学生就以北语中全部的学生来讲，好，北语中全部的学生的第一名会不会在哪里？不一定，对不对？好，但是在存在，那个叫做绝对第一名，在北语中而言，它是绝对第一名。可是你们班有一个第一名，他会不会叫做绝对第一名？不一定。但是它是在你们班第一名，所以它在这个区块北语这个环境里面，我切一个小块的东西出来，小块的东西拿出来之后，我看到这里面不存在全校的第一名，但是存在你们班自己的第一名，所以在这个空间里面，我看到了某一种东西的第一名，这个我们叫做什么？相对性的第一名，我们就称之它叫相对第一名。所以当你今天限制了一个环境，那我就可能本来在这个全体的环境里面不存在的机制，可能会因为被限制的空间。一个区块，我们就在那个区块里面产生所谓的你不存在的机制，我们就称为相对机制就产生。好，这个东西我这样讲听不太懂，所以我们就开始直接做。所以他今天这一题的做法是这样做，所以我需要再重新找一个空间来写。所以我们在这里，新增，好。在这边再重写一次。好，所以今天这一题该怎么做？我们这一题的解法就改成了这样的解法，因为你说你是线段 AB 上一点，所以既然你是点，那我就决定用什么来形容你？参数式。好，我用参数式来形容你的时候我就会说你是从什么点出发？那既然是 AB 上的点，那我不如就先写 A 点出发，所以 A 点叫做34。那这个时候方向我们就直接显现成了 AB 向量就可以写出来。
AB 线向量呢就会等于多少？负1减掉3就是负4， 1减掉4就等于负3，我就得到一个方向。那有的同学他说，老师我不喜欢看到符号对，所以他就会选择是用3减负1跟4减1，可不可以？可以啊，这样出来的向量叫做4逗点3。4逗点3的向量跟负4逗点负3的向量算不算同一种方向？虽然有反向啊，可是在解直线的话，都是在描述同一条直线的方向的方法。好，可是我的建议是，你这里写的是什么点坐标 ？A 点，那我就希望你写的向量叫做 AB 向量。为什么？因为这样子写上去的时候，你只要替代1，那就好像 A 这个点加上1倍的1，P 如果代1的话就是1倍的 AB 向量，那 A 点加 AB 向量就会走到什么点 ？B。如果你 A 点加上 BA 向量，那是什么东西啊？我告诉你，我不知道，它会走到什么后面去，懂吗？所以我们今天在写的时候，其实有点想法。好，所以我现在把它图稍微画给大家看。这是一条直线，你今天在写参数式的时候，你是利用了 A 点，而你的方向量，你使用的负4、负3是在讲 AB 向量。所以今天如果你今天刚好加了1倍的 AB 向量，那你到达了这个点，就一定叫做 B 点，懂我意思啊？那如果你今天后面负4、负3，你想要写4、3。那你这个时候带1倍的话，我告诉你，带1倍的话 ，BA 向量是往这边走，所以走到这个点，我不知道它是什么点坐标。OK， 他可以说哦，就是把 AB 方向走这样，啊，还要快没电。OK， 也要参考一下哈。那我为什么要写这样呢？因为接下来，因为你讲的东西叫做线段，所以这个 TA 没有办法让你随心所欲，整条线都让你全包了，你只能包这一段而已。所以我们上次已经有教过你怎么包这一段。就是从 A 点出发，走 AB 向量不要走，那就是 A 点。那如果走1倍就到 B 点，对不对？所以最后我们可以得到 T 的范围0到1。OK， 那可以吗？好，太好了，这是关键。因为有了这个东西，我们有了范围，有了范围之后呢，我接下来要做的动作就可以因为这个范围而产生本来不应该存在的机制，就实现。好，所以我在讲的这件事情呢，就是接下来你要把这个东西带到你题目的问题里面去，所以你只要把它带进去，答案就进一大半。所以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一个假设的 SY 都带到这里的 SY， 所以就开始把它带进去。那带进去之后，就会得到3减4T。好，这就是题目的问题。然后题目的问题，我已经把它写成一个2次式，一个多项式，是以 T 为主，所以我们可以称它叫做 F。好，所以这里呢，我们就开始把它打开。好，在这里哦，因为这整个式子打开，我们可以目测一下，它一定是 T 的2次式啦。为什么？因为这里会有 T 2次方，这里会有 T 2次方，其他还有 T 的1次方。那2次方不会被抵消掉，因为这里是16T， 这里是9T， P， 所以加起来25T， 所以我帮你大家整理好。好，剩下1次式，大家开始整理一下。所以1次式的话，我想偷懒，好，算了，不要。展现一下心算，23得6， 6是24减24， 9是36，对60，减60，写错了，写错了，因为它没有平方。好，23减24，减24减12等于减36， 883 24，所以减60。减60加24等于减36。好，这样就好。好，老师，你为什么后面那个常数不算？要算就算一下。我现在很忙，所以我不算。对啊，为什么？你要求什么？你先想一下。你要求这个2次式吗？不是，你要求这个2次式的什么？基值。所以这个2次式求基值哈，所以我们就回到我们在3册里面教不等式求基值的方法里面，总共有3种高中主要的方法，一个叫做2次，从国中带过，第二个叫算，第三个叫科析。你已经长成这个样子，你要算其他好像也算不出来，要科析它也不知道科给谁，只有一个 T 而已，又没有2个变数。所以最后我们想，它是不是很好玩？一个变数，最高次方、2次方就抛物线。那2次式求基值就是利用抛物线的图形特征嘛。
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我不要管常数，我也可以知道这个抛物线开口向上还是向下，向上的好。所以来大家教一下哦，一定要有这个 sense， 不然你比如说老师我以前都是这样慢慢的配方法，对，可以慢慢配方法。可是我跟你讲，你总是要长大，很多无谓的动作你要开始停止，不要再做。你国中教你配，我其实讲知道我不是很喜欢国中教配方法的方式。国中教你配方法怎么教？后来其实你教他配方，所以同学就会开始默默的在后面写一个加2的比方，再减2。我就真的很好奇，为什么你可以马上就知道这里要加2的比方？真的很好奇，我只会说，我看到这里，我就会想到 s 加2的平方会有它而已。然后后来 s 加2的平方会有它，我就想，可是它没有常数项，所以我把 s 加2的常数项再减掉就好。所以我只会想那件事，我不会去多做这个动作。因为我觉得这个动作其实是，不要，这个要删掉，不然等下变了。老师怎样看不起国中？没有，我只是说那个流程。OK 啊，所以我们现在要回到这个地方，我们要找这个2×4的重点是要配方它嘛？不是，我要的是那个抛物线的图形。那个图形开口上下基本上不用常数项也看得出来，开口向上。好，开口。你要的最小值或最大值，不过就是找这个点嘛。这个点叫做什么点？0点，对不对？那0点后来我们有教你一个技巧，0点的 x 坐标在什么时候发生？因为它现在 s 是 b 啊，所以我就写 b， 叫做2a分之负 b 负的负36。那你就会很快的写出这个结果，叫做 t 代多少就会有0点发生。所以我们现在得到 t 代多少？经过约分得到25/18。所以 t 代25/18就会产生最小值。OK， 可以吗？最小值多少？我不急着算，我先找到 t 是在多少的时候，我们再去想，你的 t 有没有达到我的要求？所以我们看一下你的 t 有没有要求限制。有在这里，那边，你是不是有告诉我你 t 一定要满足这个条件？这样你才会在线段里面。现在你这个东西的 t 有没有满足在那个线段里面？有，所以我今天可以找到你的最低值、最低点其实就是最小值，这是可以被接受的，懂吗？就是全校的最后名有没有在你们班？有看到，因为你们班的范围在那边，所以那个刚好在你们班的范围里面。OK 啊，那所以那个时候国中呢，应该是在高中讲的啦，就说，所以因为本来这个抛物线的图形里面，你可以看到的东西叫做最低点，你根本看不到最高点。可是我现在要求给你的视野不要那么大，我只给你一个某一种区域的视野，也就是说 t 只能从0到1的视野。那这个时候你就会觉得只能0到1，好，所以我们的 t 只能0到1，0到1。现在有一个问题来，0比较靠近25/18，还是1比较靠近25/18？因为这是一个对称，25/18在这里。那你这个点比较靠近它的话，那这个就会比较左边一点，所以它的焦点就会比较高一点。如果你这个比较靠近它的话，那你这个焦点就比较低一点。所以离越远，焦的点就会越来越高，因为它是对称的。所以这个时候你要去看谁离它比较远哦。所以它到它25/18，它到它25分之多少？7而已。所以那个1它离比较近，所以我把它画清楚一点。1应该只有在这里，0在这里。所以这个时候就变成说，本来在整个蓝色图形我看不到最大值，可是我今天在0到1的这个范围里面再去看这个抛物线，我看到最高点，我可以看到这个最高点，而这个最高点的发生呢，就在你线段 t 代0的时候就有最大。OK， 到这边我们所以我们题目就已经快要到尾声了。好，我已经下好结论了哈。那这个时候我要回过头来看全部的题目。他问你发生最大值或最小值的时候，及此时的 b 点坐标，我可不可以先把 t 点坐标先写给你？可以。b 点坐标先写给人家，比较有诚意。为什么？因为我早就想到把 t 等于0带进去，这个超好带的。你看 t 长这样，那你现在 t 带多少？带0那太好，就34了。
那25/18带进去也好，就可以给你们带这个带进去，就不用了，大家几个人设，比方有25/3。跟25/46，为什么可以看左边？因为那个点就是一样的点哦，所以 OK。所以 P 等于25/18带进去就可以得到最小值的点，最大值的时候点 P 点就知道。题目嘞，题目要问的这个最大值最小值，就请你把这样的点带进去算。老师在这里是 T 好，你可以把 T 25/18带进去算。可是你有脑子了，你会知道带进去算你是找死啊，25/18平方快死了，对不对？所以你还不如把这个点坐标带上来去算，带到这里去算。那你会说老师一样找死啊？好，题目没设计好，所以至少最大值好算嘛，对不对？你看最大值你在4/3带进去算，有没有好算？还不错算的哈，对不对？好 ，OK 好，大家可以接受。所以我今天带的是流程，那个数字我没设计啊，就这样。这样可以吗？就好了，我们要的就是这样而已。OK， 好，所以整个流程讲完了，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懂得分工合作的老师才会做的事情。老师教到这里，那剩下就交给学生。就是有一句话不是我不错，接下来就是你们的事。在看完画之后，接下来就是你们的事。好，这样可以吗？所以参数式啊，它给我们的方法其实还不错，就是它可以让我们解这个题目不会卡住嘛。有时候对可以解了，但是卡住了，找不到最大值啊。OK 好，到这边可以接受啊。好，接下来换例式。翻译是这一节，我想讲快一点哦，因为它没有多难。好，翻译是他说，那接下来请你找这两条直线的交点哦。好，那请看一下哦，我现在要教喽。我们找这两条直线交点。举例，这是参数式吧？对，这里是参数式，对啊。两条直线有没有交点？基本上你一开始先判断要不要算，什么要不要算？我们今天从以前的训练告诉你说，两条直线已经有交点了，不一定嘛。从谁身上就可以看得出来斜率嘛。可是现在我没有给你看斜率，我给你看方向，所以你看一下，第一条线的方向叫2负1，第二条方向的向量叫做1负1。这两个向量有没有平行？没有，好，没有平行，那就斜率不相等。不相等，它就会怎样？交一点。OK， 好，它有交点，我承认它有交点，所以我开始找交点。好，那记住哦，国中怎么找交点？解联立对不对？可是国中解联立的时候，对象是谁？方程式。你现在看到的是什么？参数式。那你怎么对参数式解联立？所以现在我教你第一个方法，我们还是返璞归真，用国中的方法解这一题。找交点，我的第一个想法就是解联立。可是解联立是在解什么联立？解2元一次方程式的联立。我们以前的训练是这样，对不对？所以我要解2元一次的方程式，所以我把 L1、L2 的方程式快速写回来给你，好不好？你说老师这样会比较快吗？超快的。请看一下第一条线，方向量多少？2负1。好，讲一下，我现在在教你就是要应用了。接下来这一题就是应用。举一下，当你想要写方程式，方程式的 ax 加 by 的 a 跟 b 是那条线的什么？法项，对不对？我们刚才训练的 a 跟 b 是它的法项。现在2跟负1是它的什么？方向。所以从方向追法项，只要把这两个东西怎么样？对，颠倒加负号，所以我加在谁身上？负1身上，所以叫做 bx 加2。第一条线快结束了，你猜常数对不对？常数带什么东西？带点掉嘛，51带进去试试看，7结束。老师，那第二条线呢？自己试试看。它方向是1负1，可是你要写方程式，要有法项才能写，因为方程式的系数是用法项写的。所以1负1颠倒加负号 ，ES 加 EY 结束。带点1
3带进去答案是1就完了。y 等于3 ，s 等于多少？1，所以答案出来1等于3。所以这一题很快就解完。所以我先让你知道解这种题目不用想太多。我们现在是要训练你一种技巧，这个技巧不是现在用，是以后要用。因为以后我们没有办法那么轻松，因为我们要到空间去。我们现在在平面世界可以为所欲为，我们可以找到比较简单的方法，但是因为平面上的东西比较简单去写，到空间就难了。所以我们现在先学这样会用啊，但是我们还是要学另外一个方法，怎么直接从参数解。好，那这个只怕就比较怕笨的，就是 y 等于3 s 等于1，所以大家就给我写3重点，这很常见。好，所以接下来我要教的是怎么样用参数式直接解。好，如果用参数式直接解的话，那我告诉你，这个命题上面它就有一个很大的陷阱，它同一票，就是左边写的参数叫做 t， 右边写的参数也叫做 t， 这两个 t 在同一个题目出来，你不要怀疑，没关系，它没关系，但是你要解题的时候就有关系。为什么？你的参数会不会影响这条直线？不应该影响吧，对不对？你今天 t 带多少得到什么点？你 t 带多少得到什么点？怎么可以互相有影响？所以这个时候你就要把这两个参数要一起使用的时候，就请你不要用同一个参数。你在形容它可以没关系，可是要一起用的时候就不要。所以这个题目的解法就开始叫做改参数的形式。你左边用 t， 那右边就用 k。因为我们接下来要一起使用，好，那一起使用这什么叫一起使用呢？你使用的方法叫做，你们两个要有焦点，对不对？什么叫做焦点？焦点在我们的定义里面就是 a 坐标等于 a 坐标 ，y 坐标等于 y 坐标。你的 a 坐标跟我的 a 坐标要一样，你的 y 坐标要跟我的 y 坐标一样。所以现在我不看 s， 我只看参数，所以我就会写出5加 2t 会等于1加 k。当这件事情发生，第二件事情也发生，此时的 t 跟 k 是不是就会带进去得到同一个 a 坐标？那不就是焦点吗？你 t 带一个数字进去，我 k 带一个数字进去，结果我们叫做焦点。那代表什么？你的点坐标跟我的点坐标一样，点坐标跟点坐标一样，就代表 a 坐标一样 ，y 坐标也要一样。所以我现在就写 a 坐标一样 ，y 坐标一样。好，所以接下来就解方程式。所以2t 减 k 等于负 t 加 k 等于多少？2。就解联立。好，所以这里算一下，得到 t 等于多少？6。k 等于6对8。好，所以这个时候 t 等于6带进去，再对它自己的参数哦。好，你看带进去，它得到的解是多少？5加12等于17。为什么会这样？这个算错。我也算错。是我右边算错。第四负哦，这也是负4的。看到，我这里顺便介绍一下，计算错误这很恐怖哦，懂吗？很大的追不下来，这是节目效果。负2带进去，所以2，所以 t k 等于多少？好，按你带进去的话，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哎 ，k 等于你带到它的参数的话，就得到13这个点。那负2带到这里的话，也会得到13这个点。请问一下，这两个点都一样？对啊，没错啊，因为你就要找共同的点嘛，那就是焦点啊。OK 解。好。可是你今天解方程式的时候，你是不会算出来的，那就是现成的啊。你要带哪一个都 OK 啦，对。可是我通常都建议你带两个，因为带进去以后发现你答案怎么不一样。像我刚才就会发现。OK， 这样知道吗？好，所以可以验算。OK。好，对了。